加入小组了吗？小组是我们属灵的遮盖，若您还没找到适合自己的小组，不妨咨询了解。 FGA CYC 有学生、中学、大专、职青和商人、家庭以及媒体艺术小组，尽快加入吧。 CYC 每周的逐日崇拜聚会为四堂，时间分别在星期六下午2:30，主要对象为 Young Warrior Junior，傍晚5是 Young Warrior Team， 晚上7:45为 Young Professional and Family， 而星期日将是下午2:30，主要对象为 Young Warrior Youth， 地点同样是在 Wisma FGA L5。 我们期盼更多未信主的亲朋戚友可以出席 CYC 的崇拜，一起经历神的奇妙。而无法出席崇拜的弟兄姐妹或新朋友们，也可透过网络直播收看每一堂的崇拜，直播网址如下。当然也别忘了复活节后就是跟进聚会，第一堂、第二堂和第四堂的主题为你是谁？我不知道我是谁。而第三堂的主题则是相信爱情。为什么要相信？鼓励弟兄姐妹和在座的新朋友们下周继续来到我们当中，时间如常是每逢星期六下午2:30、5点、7:45和星期日2:30，地点一样是在 L5。你是谁？我也不知道我自己是谁。那么你真的了解你自己吗？很多人都不了解他自己。那么我们来看看他们说什么吧。嗨，你好，你是谁？我是文芳。嗨，我是 Eddie。 我是 Denise。 你觉得你是一个怎么样的人？我觉得我是一个很开朗的人。很开朗的人。Yes。 哇，有时候会很坏蛋，可以笑。我是一个男人，我是一个心地善良，可是外表一点都不善良的人。这个问题问到好深。哇，这个很难回答。我自己个人比较是比较活泼的人，开朗跟随和。嘿，听过了那么多的答案，那么你今天就要好好的思考，你是不是真的了解你自己哦。弟兄姐妹们，为了让大家能专注聚会，如果有携带儿童，您可以把他们带到以下的地点。